走，这边快夹走了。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哎呀，妈妈的小鸭子怎么这么渣呀？不行，妈妈呀，这是坐在这个桥头来看一下，看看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呀扎住妈妈的脚了，来挠一挠，看一看。咦，啥也没有啊，怎么这么渣呀？哎呀，挠好了，穿上鞋子回家吧。哎，我的鞋子啊，啊，掉河里面去了，是你干的吗？才不是，你的笑容都已经出卖你了，到底是不是你把我的鞋子给我扔进河里面的？啊，还不是，怎么学会撒谎了呀，你这个小丫头片子。妈妈没有鞋子。哎呦天哪，还真调皮。妈妈没鞋子，咱们两个怎么回家呀？怎么办呀？啊，求爸爸呀，那你快喊爸爸。爸，宝宝怎么了？宝宝，哎呀，你们两个怎么在桥头玩呀？这太危险了，快回家，快回家走了。我也想回家。怎么了？我走着走着，哎，脚丫子那么扎，我说脱了鞋子看看吧。结果呢，鞋子不见了，被宝宝给我扔进河里面了。啥？这宝宝真调皮，你干嘛把爸爸妈妈的鞋子给扔到河里面去呀？这该怎么办啊？哎，你拿渔网干啥呢？是不是刚好要去捞鱼啊？对呀、啊。来来来，刚好这个河里面还有水呢，你先把我鞋子给我拿上来。然后呀，再拿你的网子捞鱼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你慢一点啊、哦。这么深呢？慢一点啊、哦！慢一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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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我的鞋子在哪呢？来找一找。啊，我的鞋子在这儿呢，真的是被宝宝给扔进河里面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这个臭宝宝也太抠了。等一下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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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的天哪，鞋子这么脏，这还怎么穿嘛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么脏！你个臭宝宝，你别跑，你给我回来！嘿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怎么还跑了呀？你快给我站住！我的鞋子还怎么穿？你也太调皮了，知道自己犯错误了都跑了。你看，老公，你看自己知道犯错误了，跑那么老远了。走，快洗一下。好吧，那只能这样了，回家洗一洗再穿，洗一洗再穿。